我应该是世界上第一个开中国绿牌的车来这里的老外。这是世界上最冷的城市——俄罗斯西伯利亚的雅库茨克市，这儿的到零下71度，这是什么概念？看我包里的苹果，你听，我车上就冻上了。洗完衣服往外面晾一会儿，转眼比铁板还硬，还可以当雪铲，还可以当滑板。在这里吃饭必须得10分钟吃完，不然就成冰丝了。最近天王和杨哥说他天津市的东西，我都会这样。很好，我这个是牛舌，这儿的车子都得戴口罩，发动机呢都得盖棉被，不管开不开，晚上也都不敢熄火，还要穿这种很厚的衣服。这种呢，我可得明年春天才能打着火了。在这儿真的活水成雾，滴水成冰，手机在外面待3分钟就自动关机了。你们看，他在拍我的手机，都贴上了暖宝宝。赶紧问回我，这边这么冷，怎么生火呀？在这儿进了屋就暖和呀。西伯利亚人冬天一般都是烧柴的，因为这么冷，大部分制暖电器都没办法正常运行。而我所在的这个咖啡屋装了美的真暖空气的中央空调，你看外面雪这么厚，温度这么低，它都能稳定运行，因为它有这个连续喷汗技术，外机还有8重防冻，可以不受天气影响，一直保持制热。而且这边牢房电压不稳定，很容易中断，但它没有受影响，还可以正常运行，因为它有超宽电压覆盖，电压不稳定也不怕。像在国内一些寒冷的地区，冬天采暖不方便，电压又不是很稳定，有了它就好了呀。毕竟在西伯利亚它都没问题，还是屋里面舒服。这里是俄罗斯，这是西伯利亚，这个的是真冷啊。